好了，今天晚上头条主赛瑞利博的重量级84公斤及冠军赛。对，这场比赛大家都正在通过青海卫视频体育的格斗迷子收看瑞利博的勇士归来的今天晚上的亚洲的主赛。而且，这也是菲尔，这个中国选手王赛火麒麟啊，对的是纽约恒大菲尔巴罗尼。菲尔巴罗尼一上来爆摔啊，王赛能不能防住？抱单腿，王赛搂对方的腿了，勾对方的膝窝，倒地了，打向地面。因为这是菲尔巴罗尼第三次打冠军赛，之前他打过UFC Pride Dream， 还有 UFC Bellator， 对，这是他第三次打冠军赛。2007、2007、2008分别打过。重点是菲尔巴罗尼他是拿过两次全美摔跤冠军的，所以看刚才他把王赛抱起来砸到地上，就体现了他这个摔跤实力啊。而且他年轻时候练健美的，看他的腿，而且他老师的腰都粗，而且他以前在美国是来自著名的 Hammer House 锤子战队的，锤子战队几个像什么前Pride 初代冠军马克库尔曼和 UFC 的前重量级冠军兰德曼，都是这种肌肉人的选手。没错，勾住王赛的后颈了，锤击。现在在地面砸击。就这个巴洛尼，这个应该就是战术，就是我就是开局就要给你一个猛虎下山一般的这个开局啊。但其实王赛的身高臂展是占绝对优势的，王赛有1.84米啊，巴洛尼只有1.78米，跟我一样高。而且菲尔布罗尼他那个2007年是跟 UFC 的前重量级冠军弗兰夏姆罗克打过那个双force重量级冠军赛，给输了。然后第二年还有跟争夺了 Icon Sport 的那个重量级冠军，也输了。这是他第三次冠军赛，就看他能不能拿这个冠军了。对，43岁是老将了啊，不知道能不能在这个年纪拿到属于自己的一条腰带啊。王赛也不是好惹的啊，王赛要起身了，小心。而且菲尔布罗尼以前打过7次业余踢拳7KO， 10次业余拳击10KO， 哇，还打过裸拳赛，就不要拳套那种。那个真是。这可以说是王赛碰到的最硬的一个对手。打过缠麻没有？没有麻绳赛。老美不怎么爱打缠麻，都是泰国人爱打。我们看菲尔布罗尼是直接还是一直压制着王赛，王赛现在起身还是比较困难，感觉身上压着一个千斤顶。对，菲尔巴罗尼还打摔跤，他跟那个 UFC 的名人堂选手，早期的一个选手丹斯文打过这种摔跤的，反正他挺多才多艺的，全活了，并且他是著名大学双学位，生物学跟心理学。对，你看别人怎么活的？对，你看看别人家的孩子。我们三个就在这儿，我们三个在这儿斗嘴。对。好了，目前是这是菲尔巴罗尼还是压制王赛，但王赛现在是右肘撑地啊，是有机会起身的。那非常聪明啊，我知道你膝盖跪地，我就压着你脚踝，你单独用手是撑不了了。现在给他菲尔巴罗尼的做那个场边指导的那个，站起来了，站起来了，要夺冠脱台。顶膝，哇，白肘再顶，提撞，哇，连续的白肘，要一个顶膝。有机会，小心头不能太低。菲尔布罗尼现在应该拉开距离啊，这连续的吸。顶膝，裁判手机，小心裁判要中。哇，布罗尼也不防啊，我天哪！哇，也防住，再手机又防住，又防住。哇，上半拳都打空了。功夫打王赛，他打对方的躯干，王赛打他头，膝撞。哇，连续的膝撞啊！菲尔布罗尼找到机会抱腿。这个乔治布罗尼，我的天，这个菲尔布罗尼这个扛击打能力也太强了。宝宝身上都是肌肉，你来打呀！啊，这个位置对菲尔布罗尼来说很被动啊！哎呀，这个位置要舍身啊！被骑上了，小心啊！菲尔布罗尼怎么放弃治疗了？肘击，连续的砸肘。肘击，怎么回事？侧身到位，看王赛能不能抓住机会了。哎呀，菲尔布罗尼，我不想这么早就拿背了没有？有可能做裸脚，看，拍了成了吗？这把拍了，哇，拍了！第一回合还有10多秒的时间，我的天哪！这个哇，最后这个阶段太精彩了。
两位选手用一种最硬的方式结束了这场比赛啊，太硬核了，太硬了。哇哦，这个菲尔布罗尼，菲尔布罗尼刚上来的态势，我以为他要赢了呢。对对，那个爆摔和地面的压制。哇！但是后来为什么突然放弃了这个？你看这个爆摔好有力啊！对，但是这个对手砸向，他把对手砸向地面的时候，把自己全身体重是压到这个。没错没错没错。大家看看，关键是他不停的勾腹，打对方躯干，对方是肘击和膝撞打他头。而且他上勾拳打对方下巴很多打通了，而你看在这个地方就两个人真的是疯狂对攻，对那个王赛就不停的顶膝不停的甩肘，但是那个布罗尼也没有屈从于对方的这个优势、啊、没错没错，而且我觉得菲尔布罗尼的肌肉维度太大 了，他需要消耗的氧量也太多了，对会更容易累。恭喜王赛，再次恭喜火麒麟王赛拿到了重量级的金腰带。恭喜王赛，恭喜火麒麟。